是玲玲，今天来观战这一把首次联合被追杀的红蝶。那么一样是粉丝投稿系列，那么这里对上的阵容是昆虫心理小女孩古神，那么这里对上了这个马小女孩往这里溜，不下把吗？想了哦，没有不行，她得吃一刀，一刀有，好舒服。这个心理要加油了，一个蝶飞上，然后蓄力带走，有，一切都在我的预料之内啊！这里还可以干扰到这个昆虫的密码机，我操！你这个前期哦，昆虫来干扰了，但是也不打一些昆虫吧？我觉得打一下没问题，但是这里先让它倒 ，OK？ 但是留一些印记，印记昆虫怎么说？虫子不来扛。OK， 往下挂，有地下室，这舒服了啊！不用地下室吗？但是也知道昆虫的地方了。走上面，不走。那么这里来做个防守，防守的话，这个心理是秒倒，可是它还有印记，所以它还可以，它倒之后还可以再扛一刀。昆虫来救。马海古神外面修机，不想来 OB， 但是，压满救吗？压满救其实可以，看到位置了，看到位置了，要不要打一刀呢？打一刀必救吗？还是你没看到？看到了，小心，战胜。这个博弈的也太好，运气太好，正好跟我之前那一把一样。那么两个都来完蛋了，你们这局完蛋了，两个都来都看到了，马还跟古神，虫子被打掉，这里古神来了，还是小女孩吃哦，小女孩修机，修掉一台密码机，剩下三台，这里 OK。服了，你这局太舒服了。原来是正则嘛，刚才没看清楚啊。下一位选手小女孩，再来一次正则。我操！我操！哇！没看过这么爽的一局啊！我真希望我自己也能遇到啊！太舒服了，你这局。难怪你会投稿，终于知道其原因了。刚才闪现战士还真是太舒服，等他挂人吧，这局超快，这局没有三分钟吧？从一开始的那个心理秒倒之后，三个都是忍者是怎样？干嘛？互相楼兰墙壁。你想佛吗？如果是我的话，我是不会佛啦。挂上完美四杀，最舒服。